调试一下手机，每次有延迟卡顿，我看看今天能不能重新调一下。好像不行，这手机可能时间太久了，就卡的不行。现在好像不卡了。谢谢蓝丁，那是水车吗？是的。看看还卡不卡？按理说现在不卡了。你一次买东西能花多少钱？我基本上东西吃的都是媳妇儿买的，也不知道花了多少钱。好像这个手机让我调了一下，现在不卡顿了，可以用了。以前老是卡的不行。我看看还同频不？我看看我手机和这上面同频不？还谢睡前那座青莲，感谢钟维东，谢谢你们。谢谢岁月静好，感谢花田鱼哥。好像不怎么卡了。好了，开始准备做饭。我才那个打开直播，所以必须调一下。人家给我买的葡萄我都放忘了，差点放里面坏掉了。晚上烙辣椒炒这个青的西红柿，因为我那上面有几个西红柿。今天吃葡萄放在那儿都忘了，我打开冰箱才看到。这是不是沪太8号葡萄？也不知道那葡萄多少钱一斤啊？这个可能我都不清楚，不是我买的。来，把那个西红柿把它吃掉啊！山里种的菜还没吃过。多搞一点。这里是我山里唯一种的菜啊，能吃的。洗一下啊，这上面好像有泥巴，这从来没有打过农药啥东西。看，全是这么小的。
我平时吃的东西都是媳妇儿买的，我自己很少买东西。青椒炒这个啊，炒这个西红柿。什么东西？是不是啥东西掉了？上个红旗，我那儿不能挂那个，只能挂这种旗啊，挂那个红旗，有五角星的不好。感谢夜朗星河，老五哥说，来，今天晚上就吃这个啊，看。这里好像不太稳当，支一下。手机又卡了，哎呦我操！这上面有这个蚂蚁，我的菜板上。是切薄一点还是切厚一点？我先切辣椒。我的手机又卡了，我看看这公屏上都跑到哪了？你看我这字才在哪个地方？才在这个地方不动了。你要盖一个简易的厨房，那退出去啊！这手机卡了，重新进一下。不行，我看不到大家说话嘛。厚绿不好吃。什么绿蛋呢？西红柿，这是我在山里种的菜。红的，操，这有蚂蚁。红的也可以吃，绿的也可以吃。这个辣椒有点辣，青的能吃吗？可以吃的。绿西红柿有毒的？没有，怎么有毒呢，大哥？这不是蔬菜呢，会有毒吗？这没有毒的。我们山里人经常吃绿的，就放辣椒一炒就可以了。这种生活就是自在一点，没有别人管你，每天也花不了啥钱的，虽然赚的少一点。绿西红柿给我留2个，我吃完了还留。我这总共就那么一颗西红柿，还有多少？我自己种菜不吃，慢慢给你往县城扫。你
想吃的买一点。咋想的我？这山里也不方便。西红柿是你自己种的？是的，我刚才从那上面摘下来了。小鸟不见了，那只小鸟十有八九让那个蛇给吃了。